做错了什么事情。我不追究那个他为什么只是限定打5下，但是他主要是在强调说，这个小朋友做错事情，不听话，要管教他，要有适当的处罚。但是处罚之后呢，不是就这样算了。传统的家庭里面，处罚完就结束了。你有没有觉得你阿公阿妈那个时代处罚完，他有没有跟你讲理由？没有啊，啪啪这么长的，然后这孙子在那边哭，也不知道发生什么事，然后错在哪里也没有讲。可是现在强调的是，他错是要处罚他，但是不是打伤他，适当的处罚，然后处罚之后跟他讲，你什么地方错，我为什么要处罚你？你应该怎么样做才对？这是比较正确的观念。圣经告诉我们，那个管教是必要的。箴言的第3章11节到12节有这段圣经说：“我儿，你不可轻看耶和华的管教，也不可厌烦他的责备，因为耶和华所爱的，他必责备，正如父亲责备他所喜爱的儿子。”这个地方提醒我们，你觉得在旧约圣经里面，耶和华神，他有没有常常在惩罚、管教以色列百姓？有没有？有啊，很多机会你在旧约里面翻一看，随便翻就看到耶和华上帝在管教以色列百姓，因为以色列百姓不听话，拜偶像。拜偶像有什么错？有啊，会有人说拜偶像会带来什么后果？因为以色列百姓经常跟一些附近的一些民族在一起生活，然后征服他们有一些是拜偶像，有一些偶像是非常不好的偶像，有一些偶像会教你一些不好的道德观念，有些拜偶像的观念会影响你的生活圣洁，所以耶和华上帝非常不喜欢以色列百姓拜偶像，拜偶像会带来怎么样？他们信仰的分裂，所以当他们不听上帝的话的时候，上帝就要管教他们了，对不对？要不要管教？管教。所以经常有一些灾难就下来了。上帝管教不像我们现在父母的管教，抓起来屁股打5下而已，不是一个瘟疫就来了，很多人都生病了，一个灾难就来了，或者是什么其他民族就来欺压这个，所以这种管教是很严格的。所以箴言这个地方说不可厌烦他的责备，不可轻看耶和华的管教。所以那个背后的意思是提醒我们说，上帝管教的意思是让我们知道说，我们自己要修正自己，让我们知道我们要怎么样做，然后做适时的反应。那今天我们要来想的另外一个角度是说，其实有时候我们当父母亲的管教，我们会误会说管教是不好。其实误会管教不好的原因是在什么地方？你想想看，如果爸爸妈妈、你的阿公阿嬤长辈，在非常情绪愤怒的情况之下，非常不愉快的情况之下，那个管教会不会很健康？根本不健康。他情绪正在发怒，或者是不愉快，比如说爸爸妈妈刚好吵架，或者是不愉快的事情的时候，管教儿女，他就有一些情绪，报复的情绪。刚才我跟你吵架，现在报复在这个儿子跟女儿的身上，所以那个管教会不好，是因为这样带来的。所以通常我们认为说那个管教都不好，其实我们要来想的是比较健康的管教。耶和华上帝的管教是健康的，因为耶和华上帝没有那个情绪的问题，人有这种情绪的问题，所以呢，我们从这个角度来看的时候，我们就不会把管教扭曲了，我们就会认为说管教是健康的，是正常的。因为通过这样，我们才能够在上帝的面前知道我们要怎么样成为上帝所喜悦的人。有一个基督徒的作家，也是一个教育家，叫做 Howard Hendrick 这一个人，他经常很多教育的那些观念，他在提醒父母亲说，父母亲不可以贿赂小朋友，不可以贿赂，也不可以威胁。有的父母亲会威胁小朋友，你有没有听过？会的，威胁。如果你不这样的话，我们不像不谈过别次威胁小朋友。他说，Hendrick 给他强调，不要威胁小朋友，但是也不要贿赂他。但是小朋友需要的是什么？严格跟爱心这2种来训。一方面严格他，一方面爱他。我女儿小时候
都习惯讲北京话。那我为了要让他知道，他要学习北京话不用教，以后自然就会了。台湾话你不教，你不会自然就会，你相不相信？虽然现在有乡土教育啊，那个乡土教育哪是像乡土教育，讲几句简单的立刻高炸，那算什么台语的教育？那是厌恶说啊，我们的教育里面也有一个台语的教育，让大家满足说，哦，我们学校也有在做，那还不是正规的。那我女儿国小的时候经常会讲北京话，就是讲我们说的国语，那我就会教她说，她每次讲的这句话，我就会讲哦，你这句话哦，你再用台语讲一遍。好，她每讲一句，我说你这句话再用台语再讲一遍。哦，她有的时候她就不会讲，因为她就用北京话讲出来。那不会讲的时候，我就教她这句话的台语怎么样说，你再说一遍。他再说一遍，那这样他就学到这句的台语了。另外一种状况就是说，他知道这句台语怎么说，可是他就不说，他故意讲北京话。所以我说，你这句话再讲台语讲一遍，然后你再讲一遍，他会说，他就会说出来。所以这两种方式呢，就是在这样，一直在教导他，让他说正确的台语，正确的台语。我们要用正当的方式教他认识自己的母语。我是这样的方式来教导我女儿，所以她现在台语讲的也不错。那华语呢，自然会，华语你不用教，你只要在国小，你自然会讲华语，对不对？一群的同学都会了，你还要教什么？自然就会，自然。但是台语这种本土乡土语言，你一定要教，你没有教的话，他就不会。所以，我是用这种软性的严格来教导我的女儿，让她也学会你要这句话一定要讲台语，而且会知道怎么讲台语。弟兄姊妹，我们需要在我们的生活周遭一起来想，我们能够给我们的孩子什么？将来我们当中有人会长大，有人会结婚，你有没有想过？你可以给你们的亲人的孩子什么东西？这是非常重要。第四项，我们应该给我们的孩子一个敬虔的榜样，敬虔的榜样，这是非常对基督徒来说是非常重要的。希伯来书的第12章28节有这段圣经节说。所以我们既得了不能够震动的国，就当感恩，照神所许悦的，用虔诚敬畏的心侍奉神，用虔诚敬畏的心来侍奉神。今天我们在我们的生命当中，在教会里头，我们要教导宗教信仰，但是呢，不如我们要教导我们的下一代怎样体会宗教信仰。教导宗教信仰是一回事。体会宗教信仰又是一回事，体会信仰又是一回事。你可以教很多，你可以跟孩子说，我们要祷告，我们要读圣经，我们要常常聚会，我们要谦卑学习。可是呢，你本身不去教会做礼拜，也没有在灵修，也没有在祷告，也没有看圣经。然后你可以跟小朋友说，哦，圣经告诉我们说要读经，要祷告。那小孩子，你的小孩子看到，对啊，你可以这样教我啊，可是你根本就没有这样做。有没有去做礼拜？都没有。那你叫我去做礼拜，那你叫我看圣经读祷告，你就没有这样做。敬虔是以身教导，以身教导。希伯来书的这段圣经也让我们觉得说，我们需要去学习到这样的功课，让我们的子女，让我们的下一代，他可以模仿我们，模仿我们。我们怎么样做，表达那种敬虔的方式，对上帝，对服侍，啊，他还这样子学着我们。学着我们，所以你看到说，有时候我在教会牧会的时候，会看到说，哎，这个小孩子为什么会这样子？那我就会先想，他的父母是什么样的父母亲？我先会想这样子。然后另外到一个阶段的时候，哎，可能会不一样，有可能是他的父母亲根本就不敬虔，但是这一位从国小上来到青年人，他非常敬虔。那什么样的地方改变？表示这个年轻人他已经想通了。他需要在信仰上另外自己的追求的空间，所以呢，他开始敬虔，他开始学习，他不管他的爸爸妈妈是不是敬虔，他知道我已经是一个成人了，我自己的生命我要在上帝面前自己调整。这样的人已经跳过另外一个层次，所以我又会看到另外这样的层次，我也感谢主。所以我们要在我们的信仰当中看到，如果我们没有办法影响他，基本在小的时候教导他一个基础，让他自己在成长的阶段。